在阿拉善的一个小村子住了一晚之后，我们将继续出发去寻找蚂蚁森林，沿途将会看到真正的荒漠。阿拉善在蒙古语中的意思是五彩斑斓之地，也被称为苍天般的阿拉善。在这个辽阔而神奇的地方，每年10月1日还会在这里举行全球最大的汽车越野盛会——阿拉善英雄大会。大家好，我是风静，我现在在这个齐格扎格嘎查，就这个地方。现在会走哈吉线，然后再走一个县道，到达吉兰泰湖。然后那边在吉兰泰湖旁边有一个镇，晚上可能会在那边驻车。然后蚂蚁森林1号林，它就是在那个吉兰泰湖的旁边。然后我们现在准备出发往那边去。前面看前面的山。它这个地方沿途都会有一个稍微宽阔的山，感受一下这个风沙特别大的这个感觉，而且特别荒凉。现在是越往这边走就会感觉越荒凉。然后那边是有一个梦幻大峡谷的景区，但是是60块钱一个人。就是绕着那个地方进的，然后我们是从旁边过来的。看前边就那一片，就有点像那种丹霞地貌的那种感觉，它一片的那种。这个地方的风太大了，这就是我这个镜头，它是在车内车外都可以用的，在其他地方没事。然后就是说，在这个地方，刚刚真的是一阵风下来，它就直接就飘过去了。看那边有骆驼。看那边是满天的黄沙呀，这边风特别大，前边你明显看到的是那个满天黄沙。看这个沙，哇，看那个那个地方就是蚂蚁森林的138号林呢，138号梭梭树。有了这些梭梭树之后，你会发现这边没有满天的黄沙，然后你再看那边，前方就是满天的黄沙。不知道在镜头能不能看得着，但是我在车里边就明显能看得着。关窗户，关窗户。公路上全部都是黄沙呀，这边是梭梭树种植林。如果没有这些梭梭树，它这个风沙可能会更大。所以说看到这些，当你实地来看到这些的时候，你会发现虽然在网上种的这个梭梭树觉得没什么，但是很多梭梭树种在这里的时候，对这边的环境改变真的是非常大呀。我想象不到，这个真的是满天的黄沙，任何植被都没有，除了我们种的梭梭树。如果这些梭梭树不种的话，没有植被的话，天天都是沙尘暴的那种感觉。